手手这两人一样的姿势哎哎哎，这姿势哎哎哎，小丽莎，小丽莎，小丽莎，这什么造型？哎，这什么造型？一人一手机，哎，想的手机不愿意的，不能看手机的，不愿意的，嗯嗯。出来买烤肉啊，烤肉啊，非洲烤肉啊，哎，你出来就很开心哎，嗯，小屁蛋，2块钱一串，这个猪肉不知道为什么卖这么贵，牛肉卖的便宜些，牛肉1块钱一串。非洲的水果摊，这是那个法棍，他们一般把那个肉啊包到那个法棍里面一起吃。你们看这个牛肉串，1块钱一串，看我这是不是很值啊？可是我们那边现在这么大点的，这么大就是1块钱，这里2块甚至3块。这是牛肉，牛肉。上面搞那个面包糠嘛，应该是，还有里面还有一层那个秘制的酱料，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反正是红色的。这就是刚刚买的牛肉，这是辣椒啊，这是辣椒，这是他们那个当地的辣椒，这个怎么看颜色不太对？搞一个刚刚那个猪肉。他们这个辣椒啊，万物可摘，好吃。他们这个辣椒，万物可摘，这是奶油，这个是奶油，这个辣椒吃什么东西蘸着吃都香。一口肉，一口洋葱，他们这边这个洋葱是甜的，那个洋葱是甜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跟我们国内的不一样。看看你吃的，看你吃的，哪里都是，哪里都是。哎呦，有人敲门，看看是谁？咦，食咗未啊？食咗啦，再飲啲啦。戒酒啊？啊？坐到坐到坐呢度坐呢度。食煙啊表？哇！又戒酒又戒煙啊？做咩啊？好男人啊！揾唔到錢你做人都難啦，做好男人。
丽莎很爱喝这个，很爱喝这个。我们这边的饮料，这个饮料，这也是我唯一能接受的饮料。这个是那个柠檬汁做的饮料，虽然说的是橙汁，但是酸酸的。